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最近车子开着呢，总是能听到前轮的金属摩擦的声音。正好打算把雪地台换成4G台，顺便保养一下刹车翻泵。我平时有个习惯，跑高速之前，或者是连续行驶20公里以上，我停车以后呢，总是摸一下车的轮毂。最近呢，不但有摩擦的声音，而且跑20公里以上呢，这个轮毂会发烫。如果时间长了或者跑高速，轮毂发烫呢，会造成刹车失灵，甚至爆胎。安全无小事，今天呢就给它保养一下，顺便给大家拍个视频分享给大家。千斤顶顶起车轮，转动车轮，听有摩擦的声音。保养刹车翻泵，我们需要在网上买一套刹车翻泵维修包，刹车翻泵顶回工具和酒精，另外还有一瓶和你车型号相符的刹车油。维修包包含导销防尘套、刹车翻泵密封圈、刹车翻泵防尘套以及专用的润滑油。下面我们拆掉轮胎，用棘轮扳手拆掉刹车钳上的2个螺丝。2颗螺丝拆掉以后呢，翻泵就能拿下来了。这时候先不要拆掉油管，拆下的翻泵先暂时放到刹车盘上。这时候我们看一下这2个导销，很紧，是不会位的，看。再看一下翻泵，翻泵没有漏油的痕迹。这个防尘套可换可不换，咱们一会儿拆开看情况。咱们把翻泵用1颗螺丝固定到刹车钳上，这时候我们踩刹车，利用油压的压力把翻泵的活塞顶出来。翻泵活塞顶出来以后呢，咱们拆掉刹车油管，用一点生料带把刹车油管封住它，省得它一直漏刹车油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就要时刻关注着刹车油的液面位置，免得刹车油少了，总泵进气体，再排气的话呢，就比较麻烦了。漏出一点刹车油来，咱们及时补充就可以了。拔下2根导销的防尘套，同时也拆掉。看这根导销上全是锈迹，其实呢打磨一下还可以用，但是已经准备好了，就直接用新的了。咱们把新的导销涂上专用润滑油，装上去就可以。上面这个是新换的导销，有弹性，看。下边这个就不行，没有弹性了。接下来咱们拆掉翻泵的活塞，看这个翻泵的活塞上边全是锈迹，看，全是锈迹。造成活塞上边有锈迹的原因有2种，一种是防尘套老化进入水以后就生锈了，另外一种呢是刹车油时间长了不换，里边有水分了，造成有这个锈迹。视频拍不到里边，我眼看着这里边全是一些铁沫什么之类的这些杂质，这个呢咱们给它清理掉。这个橡胶的防尘套用手直接拽出来就可以了。拆掉防尘套，里边还有一层密封圈，我们用取手机卡的这个针，轻轻的把它取出来。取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不要碰到内壁，免得内壁划伤了以后，里边容易进空气。接下来就是清洗内壁，打磨活塞。我打算用刹车油清洗，因为用别的的话呢，它会影响到这个刹车的精密度。相当于用刹车油把里边的杂质冲出来。活塞我是用抹布蘸着刹车油去打磨的，我没有用砂纸，因为我怕把它打磨坏了。接下来咱们把密封圈和防尘套装上，然后把活塞再装回去。装完用刹车翻泵顶回工具给它顶回去就可以了。现在呢是清理保养完毕的翻泵，咱们擦一下，给它装回去。装之前呢，尽量的检查一下2个刹车片，然后再清理一下里边的铁锈啊、铁沫什么之类的。反正嘛，已经是拆开了，该检查的都检查了的。这个滴出来的刹车油啊，滴到刹车盘上也没有关系，因为它跟咱们普通的油是不一样的，它是怕水的，水往上一浇呢，就直接就没有了，给它稀释了。拧紧刹车油管，这个不要拧得太紧了，稍微的用一点力气，
就可以了，因为里边是空心的，拧太紧的话容易把这个螺丝拧坏了。全部装完以后，要仔细的检查一遍，确认无误。接下来呢，一定要给刹车翻泵排气，排的没有气体了以后才能正常上路行驶的。我有一个很好的方法呢，可以一个人排气。正常的话呢，咱们是2个人，一个人踩，一个人放。由于时间原因呢，咱们先到这里。下一期呢，教大家一个人给刹车排空气怎么去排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